是政治焦点。总统蔡英文今天下午行程到台中，先到神冈参拜，还到乌日。不过在神冈的顺济宫发生一些小插曲，因为有居民疑似要陈情土地重划问题，早早就等在现场。其中一名女子跟警员爆发冲突，最后被女警团团围住带离现场，而总统则是不受影响，继续走行程。女子说要来欢迎总统，但她在管制区录影直播，远景就怕有意外，赶紧过去了解。女子都还没看到总统，怎么愿意走？大声喊着要远景不要碰她，最后是女警将她带离，一度还在马路中央拉扯。我犯了法了吗？你告诉我，我犯了哪条法？你告诉我。总统蔡英文下午行程到台中神冈的顺济宫参拜，还没来前就有居民等在这里，疑似要陈情土地重划问题，远警赶紧调派警力支援，在总统到场前恢复秩序。准备，拜。总统不受影响，参拜完致辞，特地谈到台湾的防疫，还说防疫跟经济成长是全民共同努力成果。全世界主要的国家的成就。接下来到乌日参加活动，总统再提防疫有成，让国民感觉身为台湾人很有面子，希望人民继续团结，让台湾越来越好。记者中部综合报道。